哟，怎么又有自动开美颜啊？真的很讨厌呢。最主要是你开也就开就算了，你不要突然一下子变回去好不好？好烦呐，搞得我很尴尬。晚上好。他刚突然一下子变回去了，搞得我非常的尴尬啊！可不是我开的美颜。真的是刚刚太尴尬了我。嗨，什么昨日重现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现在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，咱不会干这种事儿。谢谢奶茶。晚上好，今天谢谢圣诞帽。今天我化了个眼妆，然后居然有人看，发现了，居然有人看出来了，我觉得很神奇。今天居然有人发现我眼妆变化了。谢谢小鹿姐姐送的圣诞树。很容易看出来，真的吗？其实也就换了一点点，一丢丢。谢谢严恒送的圣诞树。其实咱们今天的这个眼妆是一些些仿妆。完了，水退开始不值了，确实。今天是一个韩国女团成员的仿妆，因为他们今天是出什么活动，就是什么演唱会还是什么来着的，哎、啊，对对对，AAA。然后我就今天化妆的时候刷微博，突然刷到她的那个新闻图，然后我觉得她眼妆好漂亮，我就斗胆模仿了一下，但是。我询问了非常多成员，他们都说，嗯，没看出来。你们猜猜看是谁呢？现在大家猜的确实是那个组合的，但都不是那个人。今天模仿的就是斗胆仿了一下刘姐的眼妆，好好看啊，哦！刷了她那个新闻图，但是好吧，反正你们也看不出来，反正也不像。谢谢平安果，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？有些人说不知道，我是相信的，但是有些人说不知道。我可一点都不信，让我们来听听今天的安可曲吧。我好像破音了，有人说我破音了，但是我印象里头没破音啊，我就是唱错歌词了而已。我只是唱错歌词了而已，我安可曲没破吧？安可曲破了吗？没有吧？安可曲，我说安可曲没破音。开始生气了，谢谢 Max 777送的圣诞树。同行，好吧，同行确实是有，这得承认。太累了。说实话啊，就是我本来今天我觉得 NC 四非常的尬。
今天我们现在是基本上每首歌都会让姐姐开麦，就是我在台上我尬不活了，我感觉在台上我已经很多年没被这么尬过了。但是下播了，居然有好多人说："哎，很好笑啊！”SS，我上一周我也觉得很尬。我的声音好明显啊！谢谢乌龙送的圣诞卡。突然发现这个圣诞卡是会下雪的。真的是在夸我吗？可是你的语气听起来像阴阳怪气，哈哈哈哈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位粉丝朋友他经常说唱得好哦，我印象里头啊是这样的，你们就很像在阴阳怪气啊，是不是？好吧，我向你道歉，我还打了人家，我以为他在阴阳怪气，哈哈哈哈，我急了，确实。然后后面也是有另外一个朋友说破音了，是不是？我又打了人家一下。跟你们讲话都没听我唱歌，听听。歌曲副歌部分实在是有点不熟练，就如果要是很认真的唱歌就会跳错舞蹈，很认真的跳舞就会唱错歌词，很尴尬。谢谢兔兔兔兔送的圣诞树。很难兼顾。王瑞奇好笑哦，他的舞旗舞得好用力，谢谢糖果。这里唱错歌词了。插队没有新公演，你要是愿意给我们投的话，现在也投不了了，明年吧。因为这就是砂糖橘，就是这个季节呀。好爱砂糖橘，我真的超级爱这种小橘子，但很容易上火，确实。但是我真的很爱，我以前在家就是周末我妈买一袋，然后一周末立马吃完。涌泉蜜橘是什么？我今天咳嗽没有吧？谢谢大家在
谢谢平安果。看我们三角函数公演，橘子味很好闻啊，手上有橘子味就没什么不能够接受的。吃完海鲜，手上的海鲜的味道才讨厌。冰冰凉凉就很舒服。我跟你们说，今天陈丽真的很奇怪。陈丽到剧场，发现我就看到我一身，他说：“呜呼，黑丝哎。”然后我说：“不是黑丝，是光腿神器。”他就哎，这个人好奇怪啊，家人们。真是咱一个纯纯的大无语，大疑惑。他在期待些什么？我也想问他。真的，我们队现在就是感觉有点奇怪，最奇怪就是何阳青青和吴伯涵。太奇怪了，今天谁在那喝水来着的？然后吧，可能就是水，他就是说喝漏了，然后就这样滑到了这儿，然后何阳青青和吴伯涵，我在旁边，我操，我一整个就是啊。家人们全全无语啊，好奇怪啊，这两个人。不对劲，真的不对劲。大大大的是指别说了，我在瑶瑶生日公演，不对，生日会，真无语，怎么会有人把那个做成表情包啊？很无语啊，很无语啊，很无语啊，家人们，很无语。看见了呀。不，问题就在于，我要是真的流口水就算了，我那是吐水。我不理解为什么我要这样子，还不如流口水呢，我觉得。真的还不如流口水。吐水就很好笑。我最近不是发那个光剑变装吗？然后我下面全是艾特自己小偶像来拍光剑的。我非常善良的替他们转告了。我见到一个，就是我印象里头有被艾特的人，我就说，你粉丝让你拍光剑变装。不，怎么我哪里内卷啦？这我都已经是全网末班车了。
都已经过了光剑挑战的那个风头了。你列表里第一个，那是因为你都关注了全是小偶像吧？现在那个铃铛都已经要过气了，已经过气了。就这样。铃铛就是圣诞变装啊，但是我不行，我不行，我不可以。我没有衣服啊，我没有。我上次有说光剑不行吗？我什么时候说不行了？啊？我有说过我不拍光剑吗？真的吗？因为那天找不到，说实话，拍光剑是因为那天很敷衍，因为那天本来是想拍一个舞的，但是我练了半天，我觉得自己拍不好看，我就敷衍了一下，录了一个这个很简单的东西。对吧？就很简单，你想就歘出来就好了。哎呀，我去剧场，我老想不起来要完成那个惩罚，我觉得也没人记得了，就当做。对吧？嘿嘿嘿。无事发生，无事发生。谢谢白易，就是易小白送的圣诞树。看看今天的 UNIT 吧。今天那个头发真是，虽然戴耳朵是挺好看的，但是头发它有自己的想法。他全身都是这样，就很无语。我就一直在撩头发，撩头发。后来把那个发箍给丢了之后，我觉得自己跳舞跳得好顺畅。啊，真的吗？差点砸到旁边人了，我没注意，我丢完我就。很帅，我觉得自己特别帅，我就没有回头看。喷发胶，你除非喷一斤的发胶，就真的把头发喷得很坚硬，要不然就没有用。晚了，我刚刚已经讨论过我的眼妆了。但这首歌就是要甩头发才好看。虽然说我每次都在纠结要不要甩呢，但每次都甩了。四号跳 Zen 哦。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们觉得短发是瓜还是花呢？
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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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说收，快点。我剪短发，我以为会，我以为花妈会崩溃，没有想到我接收到的更多的信息是瓜妈崩溃了。谢谢骤然察觉的暗恋送的圣诞树。不，别 stop， 不要，不要搁这断章取义啊！我可没有这个意思，只是我真的是小狗毛毛了，挺好的，看到大家接受良好的样子，谢谢寒潮超温柔版送的圣诞树。看到大家接受，谢谢反指标送的圣诞树。我就放心了，好吧。谢谢反指标送的圣诞卡。整点歌听听。寸头都喜欢。为啥在闭眼？因为我在许愿呢。谢谢平安果，谢谢糖果，谢谢迷路胸针，谢谢圣诞帽，谢谢糖果。你们脑补一下寸头。谢谢黑送的圣诞卡。谢谢迷路胸针，谢谢迷路胸针。如果剪到这儿呢，就是这种，能想象吗？谢谢李送的圣诞树，谢谢你。就是那个叫什么？那个 A O A 里头那个金发的那个，对，好像是叫曹娥。就是那种，但是我不会剪的，哈哈哈哈，因为实在太短了，没办法做造型了。但剪短发有点容易上瘾。李姐老喜欢我短发和短发直发了，一直在跟我说，说你短发直发好看，短发直发好看。我觉得她现在比之前好很多。
其实我觉得我今天穿的很像那个，这个杀手不太冷里头，你不觉得吗？虽然我头发不够黑，我的刘海也不够厚。多多尝试各种发型，要不然总是一成不变的多无聊呀。短发可以扎双马尾啊。谢谢。好傻呀、啊。但你知道吗，那天晚上就跟他们在聊天，就那天晚上然后就在讨论，就讨论到发色。我说你们都很喜欢蓝发，然后他们一致摇头。我觉得蓝发有点太刮了，可能。粉灰有点想象不出来，我觉得粉色有点想黑。反正我喜欢饱和度低一点的颜色，我不能接受那种饱和度很高的颜色，我想灰调的。可是好看呀，而且我特别不喜欢黄色头发，我特别不能接受。谢谢呱呱乐送的圣诞卡，谢谢你。但是现在那些发色都只能存在于幻想。现在这个就怎么说呢，因为它洗着洗着就变成这颜色了，那我也没办法。刚染完的时候是那种是那种灰调棕，但我现在头发因为之前漂过，所以洗洗就会老是会显黄，这也没有办法呀。我有多久没有黑色了？一年了。有没有？我最后一次黑色头发应该是炙热大艺术家，那个时候那是我最后的黑色头发，然后从那之后就开始染了紫色，然后总选是那种灰色。啊对，去海南也染了黑啊。好吧，我没想起来，因为去海南那是被迫染了黑。运动会？什么运动会啊？今年的我们
我们团的运动会吗？不是黑色呀、啊。对，维持了很长一段时间的红色，因为红色它真的很难掉，它不会洗着洗着就掉成很丑的颜色。想念黑色，别想念了，我黑色不好看，我觉得。我觉得我黑色头发有点没精神。但我不喜欢去青岛那个颜色，我觉得去青岛那个颜色不适合我。因为去青岛那个颜色不是我想要的颜色。染成彩虹吧，红橙黄绿青蓝紫。对，真的基本上没染出过就是真正想要的颜色，而且我觉得我最近去染了这个鸵鸟衫真的有点过分，他真的非常的有自己的想法。还不如自己染，我要自己染了以后。冬天真的好容易困啊，一到温暖的环境里头就开始了。早就没有自己合作的托尼了，有吗？我不知道有没有，反正我从来没去，因为去公司合作的店是不能够染那种比较鲜艳的颜色，你要么就染黑色，就只能染深发色，所以我已经很久没去过，也不知道还有没有。我之前基本上就是我看人家头发发色好看，然后我就问是在哪染，然后人家都是自己染的。因为我们其实是不给染头的呀，只是现在好像管的比较松了一些，大家接受度变高了。以前是金曲演唱，就像什么金曲演唱会啊、总选演唱会，就必须黑头。我不能自己染，我最近两次都是叫染味和王来奇帮我染的，哈哈。对，以前除了小分队不能够染很跳的，所以当时。我们去韩国拍，就是顶木拍 MV 的时候，天哪，疯了，每个人都染了不同的颜色，彩虹。一整个就是一个五颜六色的小分队，然后给我们染头那个化妆师应该很震惊，因为可能像他们韩团染头颜色可能都是有规定的，都是公司决定的，然后我们就是一个每个人都在说自己想染什么什么颜色，最后染出了一个七彩的头出来。确实炙热也很好笑，扎上了多年黑发，然后那句分词我袁奇我要加，没有一个人黑发，笑死，就离谱。
就离谱啊，牛皮离谱啊，家人们。想补档就补呗，炙热还是可以补一补的，炙热应该补一补。不要太怀念炙热，好想再来一档这样的节目，那段时间还是很快乐的，真的很快乐，虽然是真的很累了，因为就没停过，每周都是录制，然后录制排练，先排练，然后一起排练，排，然后到了五夕之后就开始彩排，巴拉巴拉，然后正式演出，然后巴拉巴拉巴拉，然后回去第二天还要拍舞台的练习室，然后拍完练习室了，第二天又开始排下一个新的舞台了，就没停过那段时间，但很快了，真的很快了。嗨，已经不奢望打歌舞台了，之前不是有嘛，但是办不起来吧。下周公演在啊，下周公演在的。最近就是在剧场忙碌着，我们还参加过一期打个舞台呢，那个那首歌叫什么来着，那首新年单，什么追光纸啊，那是金曲啦，我说那个新年单叫什么来着啊，对对对，此刻到永远，让烟花绽放，就很快乐。但我那段时间不太漂亮，别补档了。我说实话呢，你们怎么听不得实话呀？而且当时我真的很不能理解那套粉色的衣服，是那种嫩粉色，哇，看到套衣服我就两眼一黑。但是那段时间我们公司不知道为什么特别喜欢穿那套衣服，超喜欢，因为而且还是小香风，有段时间我们公司特别爱做小香风的打歌服。那就让公司穿呗，说的倒是轻巧，让你们穿吧。我觉得我什么时候最漂亮？我觉得我总选，就是2020年总选那天开始，一直到今年过年前漂亮，今年三角函数首演那段时间也漂亮，然后今年总选那天也漂亮。
一直漂亮，每一天都漂亮。谢谢不吃胶囊送的圣诞树。啊，你们这个对对对就很阴阳怪气，你们知道抖音上那个啊对对对挑战吗？啊对对对。广州巡演的时候漂亮，杭州巡演不漂亮。啊，对对对对，为什么要看看手？今天的公演吧，看一眼开头。我好久没做过美甲了，我有一年没做过指甲了。有的时候就是无意识在抠手，因为就从小到大的习惯不太好。妆真不错，我不咬手，我只是抠指甲，但是因为我从小到大就抠指甲，所以我的手指就不是很长，因为一直抠指甲它就长不长。今天的翻牌昨天都翻了呀。对啊，昨天都翻了呀。不会吧，不要吓我。你搞得我很害怕、啊、哇，吓死我了，我小心脏很不禁吓的，我跟你说，因为我想说今天有公演，我怕就回去太晚，我就先翻了。对呀、啊，那个把人家吓到了啦！哎，我又开始抠指甲了啊！我必须得去做那种甲片，才能够稍微让指甲长长一点。我想点个外卖，你们等一下我好不好？关门了，我差点关门了。没有，就是突然想吃那个芝士披萨。有饭，还有半步颠没吃呢，等一会儿吃半步颠。我很喜欢吃那种纯芝士披萨，就是上面没有其他的料，然后就加就撒点糖的那种，超好吃。纯 K 的这个披萨特别好吃，超好吃。现在开始要点
真的很好吃。因为就是要吃甜的呀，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。你们哪天去纯 K， 你们可以试试看。不吃榴莲人 get 不到榴莲披萨。Cos 就是芝士条吧？它以前叫芝士条，但后来它改名了。你们知道吗？其实披萨加菠萝是非常是意大利人吗？是会让意大利人愤怒的，因为就很不正宗。这就好像日本人吃什么珍珠奶茶米饭，用饺子配米饭，无法理解。对，就像我们吃菠萝味的水饺，草莓麻婆豆腐，太可怕了。他们还有乌冬面配米饭呢，我很无法理解，是吧？代入一下已经愤怒了。但其实现在有很多，哦不对，那是汤圆，不好意思。有水果水饺吗？应该没有吧。真的有水果水饺啊，但是炸汤圆很好吃啊。炸汤圆超好吃的，炸汤圆它就是类似于那种糖糕啊，那种感觉，里面是黑芝麻馅的，所以就是外面很炸的酥酥脆脆的，然后里头是黑芝麻，就热乎乎的，咬一口下去。哎呀，小树为什么玩这个喷血的玩得这么的顺畅？我上次玩那个喷血就在 cosplay 这首歌，就没有给自己好好的喷过。确实我有一些道具吧，任何道具都跟我八字不合，离谱啊离谱。哦，谢谢白白送的圣诞树。你和我在小月，就像一场角色扮演。我天天打哈欠。我今天不是提前跟你们说，在口袋房间说我今天的人设比较冷酷吗？但说实话，很难忍住不笑。谢谢属于你。很难不笑，我总会笑到一半，然后告诉自己要冷酷。谢谢红酒麦克风。麦克风就麦克风，为什么要红酒？听不懂上海话。哦，好烂的梗。好烂的梗，好烂的梗啊，家人们。无语。蛮牛的，也能想中梗。当当当当，嘉宾耶！谁啊？谁嗓门这么好？表扬。这个娃娃家粉丝好像嗓门更好。你和我在
就像一场角色扮演。Cause, cause, cause, da, da, da. 我想起那天跟大家聊天的时候还在说，就说以前我们队的公演现场是见不到女孩子的，整场的那个粉丝里头女孩子可以用两个手给数完，现在居然都能听到女孩子呀比，真的呀，真的，最开始的时候对吧，我这话没有什么别的意思啊，没有任何就是说别的意思，不要搁等会来南饭来哭哭，你们没有性别，对，好，我很谨慎的，现在谨言慎行。最开始握手队列，真的又让我想起了一开始我握手会，他不是会统计数据嘛，就会男饭女饭的那个握手券是分开装的，女饭这么点，男饭一袋子。但你们知道吗，我昨天晚上研究了一下那个抖音数据，然后他有个那个粉丝数据，我男女饭就是男生女生，他就会显示说你的粉丝里头男女比例，哇，刚刚好是50:50，哎，对半开，刚刚好。全心全意，我就不用再告诉你。男饭女饭都很好，家人们都是我的宝。不要给我搁着，就是说啊，谢圣诞帽，什么时候相亲，帮你们问问大王啊，什么时候能把这个功能给研究出来。内部消化，说实话要能消化早消化了。这么久了还不清楚吗？你们看，你们就是不爱听实话。人啊，还是得听一些实话的啊。怎么都在找姐姐啊？你们有没有想过姐姐也喜欢姐姐这件事情呢？真帅呀，我在看我自己，在夸我自己。
确实，咱现在也是一些姐姐了。虽然我自己偶尔还是会觉得挺恍惚的，因为看到现在就这种韩团、星团、虚拟团都是什么04、05、06、07的，我就两眼一黑。太可怕了。虽然确实了，当年人家是这么看我，但我还是觉得挺可怕的，因为待在这里就会有种自己的年龄冻结了的感觉。就看那种韩团说02年都是大姐姐，我就救命。到底为什么我翻身不却一直耍赖，我选还分手不决。今天李佳恩太好笑了吧，他真的差点哭了，最后那个 NC。这很好笑，就是那个姐姐踩我呀，哈哈哈。水推快哭了，那我肯定是笑最大声的，哈哈哈哈。我今天眼妆真不错，很有神。赶紧回忆一下怎么画的，不知道是因为眼妆画得好，还是因为今天我一直在告诉自己睁开眼睛。我没有转移话题，那我就是不说这个话题了，你们能咋地？谢谢突突突突送的圣诞卡，谢谢你哦！当当当！你们哭哭哭哭！现在立刻马上哭！今天用的是王瑞琪的眼影盘。没有截图，是我们那个音乐里头拍照的声音。红，不要哭啦！对啊，衣服都破成这样了还在穿，唉。放逐着自我的河畔的生活，仿佛没有明天，是你的没错，全部都是我错。为什么两个人结下了这句话，却由我一人承受，是你的没错。你要缝的有点多，今晚能缝完吗？这，一人缝一个洞吧。失去过才知道怎么会痛，为什么那
再拍个光剑变身，为什么还要再拍个光剑变身啊？没有腹肌，没有腹肌，朋友们，我没有腹肌这个东西。是你的没错，全部都是我错。我真没有，真没腹肌，也没马甲线。真的没有，不太好，算了。我最近觉得我腰的肉有点多。我需要就是练一下腰。很软，我的肉肉。我觉得今天的切镜有点点奇怪，我不理解。我站着美美唱歌的时候，为什么不切我镜头？然后我等到副歌开始，哒哒哒，然后切我镜头了。然后头发在那里飞舞，我人就很尴尬。今天也没问，没问是不是新导播，可能还是上次那个导播吧，可能因为我们那个导播他住院了，他倒没好呢。我要准备下播了，家人们，吃饭去了。好，知道啦。谢谢大家今天又陪我聊了这么久，谢谢大家的礼物，抱抱。拜拜，晚安。